子曾在现场见到一只断臂，那上面的衣物纹理和秦风的一模一样。啊，我明白了，那秦风当时肯定藏在现场观战，等秦尘和紫薰公主狼狈逃走后再暗下杀手。两大天骄当时已然精疲力竭，如何能抵挡秦风的偷袭啊？最终只拼死斩下秦风的一只手臂。